这是前一段时间我孵的小鸡已经出来了几只，因为还有的蛋没出来，这个母鸡也不管小鸡，这小鸡在外面叫的可怜巴巴的。你看那个母鸡好凶的，去搞它，它就会攻击我。我先去给它买一点饲料回来吧。哎呀，还两只小鸡还打架嘞。看我买了5块钱的小鸡饲料，不要啄我，我刚刚去买了鸡饲料，然后我把它们把这个饲料弄到这儿吧，看看它带不带来吃。这个是大棚的玉米，等一下再给你弄水。我是来喂你的，我是来喂你的鸡宝宝的。3只小鸡，母鸡不带，这只母鸡在孵蛋。哎，这只母鸡明明在孵小鸡。妈呀，这个鸡跑到大鸡里面被大鸡给啄得不行了，糟了，还能不能成活啊？Thank you.